来了！这个造型复杂、结构简单的小东西，其实是一个来自于上世纪50年代由日本所生产的奢华台式打火机。那么本期我们就跟随这一位专门修复打火机的大神 Reflame 重新点燃火鸡哥，来对其进行一番完美的修复。话说，在二战之后的日本，国内经济百废待兴，得益于美国的扶持和朝鲜战争的契机，日本逐渐走向了出口导向型经济的道路。当时的制造业还处于军工向民用轻工业的过渡阶段，现代化的流水线生产尚未普及，但依靠工匠式的精细加工，日本方面仍旧可以制造出大量小巧精致的工艺品，用来换取外汇。所以说，我们现在常调侃的日本匠人精神，在那个年代就已经初见端倪。而欧美市场那边对于这些有着东方工艺的小物件充满了兴趣，尤其是他们的装饰性强、价格又低的特点。不过呢，日本厂商也很清楚，想要在欧美卖得好，光有东方工艺是不够的，还得加入一些西方熟悉的造型元素。于是乎，像这一把火鸡这样有着西方古典造型和东方匠人工艺的混合产品也就顺势而生。这下在简单的了解历史背景之后，火鸡哥他也完成了整理的拆卸工作。接下来进入到修复环节，第一步，他会使用柠檬酸来对这些零件进行除锈处理。利用柠檬酸这种弱酸进行除锈，虽然能够避免过度腐蚀，但效率方面会稍微的慢点。如果说想要加速除锈的速度，是可以像视频中这样使用热水或者进行额外的加热。当然了，即便用了热水，整个除锈过程也是需要持续几个小时。而在完成除锈之后，还得用到小苏打中和一下，避免继续腐蚀。接下来就可以通过打磨抛光的方式来去除零件表面所残留的锈迹、污垢以及毛刺瑕疵。那么像这样的打磨抛光工艺也可以用来修复手机边框的划痕瑕疵。当然，如果觉得这样很麻烦，想直接换新手机的话，但又担心换新之后旧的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像我那台苹果15 Pro Max 就叫了转转上门回收，还卖了5200多，而且转转现在可回收的品类特别多。小到耳机、手表，大到主机和显示器，甚至连 VR 眼镜、包包、腕表都能回收。一键下单，统统打包带走。总之，有东西要回收，我首先推荐转转。经过打磨抛光之后，可以发现这个华丽的底座上有些部分它并不是铜，而是用锡浇铸出来的。所以为了整体的统一性，下面火鸡哥会给这个底座进行电镀铜的处理。这些蓝色的液体就是镀铜药水。正极连接铜板，负极连接工件，通电之后，铜离子就会在负极工件的表面不断沉积，从而形成稳定均匀的镀铜层。处理完底座之后，接着对于这个火鸡的主体以及相关的零配件，火鸡哥也得进行同样的打磨抛光处理。不过就在打磨的过程中，火鸡哥发现这里的导火石管道出现了这样开裂的情况，所以就得将这个部分给拆卸下来，再进行换新处理。至于这个导火石管道的弯曲，它并不是外力导致，而是为了适应主体特意掰弯的，所以火鸡哥在制造新的管道时，也得按照这个弯曲的造型来进行制作。下面也就可以通过吸焊的方式来将这个新的导火石管道安装固定到位。当新的打火石管道焊接到位之后，接着就给涂上抛光蜡来对这个主体进行抛光工作。那么在这里还缺少了一个打火按钮，好在作为一名火鸡修复专家，火鸡哥还是存了许多的备用件，如果没有的话，那就直接插一个出来。像这把火鸡的打火按钮看起来就相当合适。果不其然，装起来它也是相当的完美。而在这个护盖里面，用来驱动打火轮转动的棘爪片有着断裂损坏的情况。同样的，这里也是拿了个健康的拆漆件来进行替换，不过这个拆漆件的孔位有点小，需要改良一下。那么看到这里，相信对火鸡比较熟悉的同学应该都能看得出来，这一把火鸡仿制的就是朗森打火机的自动点火结构。
在整个自动点火的过程中，随着按压点火按钮，联动打开护盖，这时鸡爪片就会顶住打火轮，并在按压力的作用之下驱动打火轮旋转，进而摩擦打火石产生火花，完成点火。而在平时，这个鸡爪片又能将这个打火轮保持在合适的位置，避免它自由转动。所以这么一个小小的鸡爪片，在整个火机的结构里还是显得非常重要的。下一个环节，火机哥会给这些零件喷涂上除脂喷雾，以便为后续的镀金处理做好准备。另外，在镀金之前，为了提高镀金层的附着力，以及提高整体的平整度和耐腐蚀性，这里还会给零件先镀上一层镍。而这一层镍还有一个作用，就是防止铜黄现象的产生。如果说直接在铜或者黄铜上进行镀金，随着时间的推移，铜离子就会慢慢的扩散到金层的表面，导致镀金层发暗或者发绿，这个就是所谓的铜黄。而在镀镍之后，就可以起到屏蔽的作用，能够有效的阻止铜离子向外迁移。那么这一回火机哥所使用到的镀金方式就是最具性价比的刷镀。对了，先前的镀镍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它所带来的亮面打底效果，即便镀金镀得很薄，也能呈现出一个高档的光泽感。最后要处理的就是这几个镜片，火机哥会利用这些过碳酸钠来对这4块玻璃进行清洗工作。这些过碳酸钠颗粒在遇水之后会分解出具有氧化作用的过氧化氢，从而达到去除污渍、锈斑、有机物的作用。可以看到这个清洗效果还是非常强的。那么这一下就可以将所有处理好的零件组装起来。最后倒入燃料，并将2个部分组装起来。那么这一把生产于上世纪50年代、有着奢华造型的桌面打火机也就正式修复完成。最后再回顾一下修复之前的样子。话说，你是更喜欢修复之前还是修复之后的样子呢？那么本期的修复视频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又想同大家講拜拜。再一次謝謝大家來到麥克斯的修復領域，拜拜。